今天吃肥牛金针菇，吃这个就必须得蘸麻酱，要不没有灵魂。我来一口原味的，原味儿好吃，但我觉得蘸麻酱更好吃。Hello， 姐妹们，今天吃家常菜，先来一口尝尝咸淡。我尝一成肠粉条了，这两天。哎呦我的妈，好吃死了！蒜苔炒肉，油滋了土豆丝儿，这满满一大碗，全是幸福。今天吃2米饭，这老公，我勺子没有嘴大，勺子太大了，勺子没嘴大，啊，勺子比嘴大太多了，塞不下。真香啊！我喜欢把菜跟饭都拌一块吃，这是很多人不能接受的，但是我就觉得这么吃超级好吃，就给它拌的稍微有这个。我一把菜跟饭拌一起吃，我就贼上食。你们知道上食是什么意思不？没大口，全是粉条。